各位鄉親，今仔日咱先來關心總統賴清德原底佇咧今仔日是要直頭飛去拜訪咱佇咧非洲的友邦斯瓦蒂尼，不過卻是緊急宣布凍點，因為會經過因的領空的3個國家臨時甲飛航的許可撤回，這個情形是真罕見。也若根據咱國安的證據，中國是用3項經濟威脅的手段來逼非洲打壓台灣。賴總統原定出訪非洲唯一的友邦斯瓦蒂尼的行程，緊急宣布暫停，因為直飛航線頂的塞西尼、馬達加斯加甲毛里西斯等3國也已經核發飛越的許可了後，臨時撤回。經技師指出，狀況真罕見，若是無經過許可，直接飛過別國的領空，會有相當的危險性。如果說他不許可你進來的話，就是非法闖入者，他就有這個權利用飛彈、用機關炮。把你飛機給擊落。根據國內國安證據的掌握，中國對3個非洲國家是以撤銷大額的債務減免、停止融資以及進一步制裁等3大經濟協議的手段來施壓。真主斯瓦蒂尼大使趙林表示，中國這幾冬佇非洲布局力頭正重，打壓台灣的方式嘛，因為安尼更加多元，力頭更加加強。中共的外長王毅呢，以前就說過嘛，他們全非洲50幾個國家。跟中國想要開個全家福，所以這種壓力一直存在的，證明說呢，中共現在利用它在國際間的這種影響力，跟它的這個雄厚的資源，它以後還會推陳出新的。我相信中共要挾的對象不限於這3國，一定有別的國家，可有的國家扛得住，有的國家扛不住。給了不少非邦交國的非洲學生或學者在台灣就是做研究也好、交換也好或讀書，所以有在經營，但是要跟對岸來比，那當然是比較難啊。學者認為，台灣佇非洲的外交勢面較歹，建議應該愛強化經營，而且未來若賴總統規劃出訪拉丁美洲，也是其他地區的友邦，嘛愛以這屆經驗做參考，以防類似的狀況莫閣發生。記者綜合報道。